哎呀，吃点东西真不容易。哎，好悬呢！这都什么日子了？师傅怎么还不回来呀？我去拿件衣服见师傅吧。这谁呀？这是？抓住了！完了！哎呦，这是什么暗器呀？哎，师傅您回来啦！哎呀，没事就好啊。瞧这孩子笑得多喜庆的，往后我们就叫他乐乐吧。又多一光头。哎，乖。跟你说过多少遍了，晚上吃甜食会长虫牙的，哎，让着点吧啊。为了另一个小光头，师傅竟然做出这么伤感情的事儿，有点过分。哎，也不知道是谁家的孩子这么可爱，怎么就舍得呢？真是的。嘿嘿，师傅你自找的。嘀嘟嘀嘟嘀嘟，干嘛？快起来，咱们给念一段催眠经，让他睡觉快。大风吹呀吹呀吹，树不摇啊摇啊摇，鸟儿也不叫啊叫啊叫，叫啊叫不叫啊哦啊哦啊，不要哭了，大风吹，哎呀，树不摇啊大。我叫啊叫，鸟也不叫啊叫，哎呀，师傅你这样虐待儿童，哦啊哦啊，快睡觉啊，不鸟儿不叫啊，快睡觉。哎呀，你还这样对待我？哦啊，大风吹啊！一花一世界。一叶一菩提，在我们看来习以为常的东西都能让一个小生命如此的感动。嘿嘿，真受不了你师傅，你又开始多愁善感了。别急，他把泡泡当泡泡糖了。别急，这里还有很多泡泡呢。乖啊，好了，洗完了衣服，该洗你了。来，哎，小乖乖，哎呦！别摔着啊！小家伙！
师傅等等，师傅，我是有点事想跟您说。天气渐渐的冷了，往后化缘就越来越困难了，得赶紧的。师傅，您放心，我是想说。哎呀，哎呀，师傅，又快过年了，师傅，我是想跟您商量。哎呀，最近怎么这么不顺呢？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哎呀，师傅您来吧。阿弥陀佛，还是你来吧。哎呀，师傅我不会呀。我也不会呀，阿弥陀佛。哎，你去呀。啊，你去吧，你去吧，还是你去。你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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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不会。你去，你去，你去，来的快点儿！啊！救命啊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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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为了一个小孩，我在这在干嘛呀？哎呦啊，帝都，快来把院子扫一扫！哎呀，来了来了！哎呀，帝都啊，牛奶热了没有？哎呀哎呀哎呀！帝都，乐乐的尿布片洗了没有？哎呀，来了来了！哎哎哎哎哎！帝都，帝都！哎呀哎呀呀呀！帝都，洗澡水烧好没有？啊，帝都，快点，帝都！帝都，快点！帝都，帝都，你快点！老师傅在家吗？帝都啊，你看着点乐乐，我去开门去。好吧，你笑我，出卖的心是我，受委屈是师傅疼的还是我，我受不了了。哼，师傅，你再不打开这小布帘走，我就要离家出走。哼，少来这套。乐乐，你刚才说什么？嘿嘿，哎，你会说话了。哎，再叫一遍，再叫一遍。哎呀，师傅，师傅，哎呀，乐乐会说话了，还叫我名呢，我的孩子。哎呀，乐乐别怕，帝都在这儿呢。哼，你想干什么？帝都，这是乐乐的妈妈，要带乐乐回去。帝都。帝都。哎，帝都。师傅。缘去如烟灭，万事不强求啊。哼，师傅你真想得开啊，你那么喜欢乐乐，难道一点不难过吗？是呀，这孩子可真可爱，跟你小时候是一样的。哼，嘿，什么一样不一样，他走就走吧。帝都，帝都。